欸，这波要开始啊呢，拍到这，看这吼，哎呦，那真好食，拍摄，我穿只哪号嘞？就是今仔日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生活真美好》，我是洪丁。今仔不是要介绍恁哪哪食豆花，但是吼，其实这个豆制类吼，会当讲是咱的这个台湾最爱食的物件，像豆干、豆腐、豆花、豆奶，对不对？但是你敢知影？咱目前即马市面上看到有高成吼，你所看的这个黄豆啊，都是基因改造的。哎呦，你敢知影基因改造的黄豆啊，食喺巴肚内底，唔知发生虾米代志无？咱即马，咱的农粮署配合着咱的农民，其实呢，会为咱的这个呢基因改造，一定有法度将咱的这个黄豆啊，做成呢产销履历的这个合作配合，进行着讲，诶，咱这个黄豆啊，诶，这个来源，加着呢，咱种的这个过程，会当追溯到这个源头。我跟你讲，中本时代，你让你们会吃得更安心，然后呢，会觉得呢，咱今日不管是食到种豆制类，咱就唔免烦恼了遮问题。所以讲今日这档的这个呢，我们这个生活真美好，真的是很精彩。首先，我要来邀请到咱的这个两位贵宾，第一位帅哥，麻烦向我这边靠一下。哦，好快，这介绍就等的哦，中都融合我们的。马博士来到现场，欸，各位观众大家好。第二位哦，更加厉害，五十几年做呢这个豆制品的咱的这个呢，头家吼嘛是当讲是大师，欢迎我们的陈董事长来到我们现场。谢谢，各位观众，大家好。其实我首先先来问咱这个担当的吼，即碗豆花吼，那遮好食哈！我通甲你讲者吼，咱就是去观众朋友拢唔知影讲，到底要做一碗好食即个豆花，还是要做一块好食的豆干，到底是要安怎制作才会好食？这要做好的豆制品吼，首先就是爱好的豆啊。因为咱即马咱台湾这个豆啊吼，就是咱台湾开始伫要活化迄个休耕农地。政府的一个政策就是讲要来做这个种这个产销履历，会当追溯到的迄个黄豆。即马即碗豆花要做，唔是讲我干那摕这个产销履历的黄豆来做就会使。必须还要去经过产销履历的工厂认证。你这个物件才会使讲合格产销履历。哦，是。为什么？因为他来给你认证的时候，就要看你的豆子。是多少豆子可以做多少碗豆花？哦、然后呢，这吼、哦、这豆花，阮所用的豆啊，就是咱台湾的产销履历黄豆啦。哦，咱台湾的产销履历，也是讲无关什么豆啊，拢总是非机改，因为咱的政府是无哩予咱种机改。啊，你即马意思就是讲，咱台湾之光就厉害就对哇。大部分咱所有即马目前台湾看到黄豆都是非基因改造的哈、哦。好，即马来。因为我伫新闻内底吼，有看到一寡讲一个黄豆部分的一个新闻报道，这个方面就是讲，为什么呢？什么叫做基因改造对身体吃落会较无好？啊，啥非基因改造的豆啊，啊，就品质一定会较好？到底什么叫做基因改造？什么叫非基因改造？哪些方面我可能来请教一下咱这个马博士。好，其实吼，基因改造甲即、这个非基因改造，大家拢足困惑诶。是啊，听来讲，即个基因改造感觉足恐怖诶，迄个叫生化人吼安尼。啊，其实吼，甲大家报告讲，到目前为止，这个基因改造它并没有说有任何的这个证据。但是呢，我们国产的非基因改造，它跟这个国际上的这个大豆呢，最大的差别就是新鲜啦。所以这个。新鲜度是可以吃得出来的哈，一定是可以吃得出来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的这个豆花啊，我们的豆干啊，怎么特别好吃啊？这个味道特别好，有这个很香的这个豆香味哈，而不是这个饲料味的哈。这个也是我们这个新鲜所造成的哦，新鲜呐。对，但是呢，到底豆啊，你看你多少公基因改造、非基因改造、啊，我阁有听到一种叫做有机的呢，是啊，到底是种差别在倒位啦？啊，是吼，大家弄啊做乱的吼。其实吼，即马咱的这个国产的非基因改造吼，这个大豆呢，咱即马有产销履历也在做验证吼。那产销履历的这个溯源的系统啊，就好诶。啊，有机啊没有溯源那么强的溯源的机制。好像它一包的豆子，
欸，用好久都没有用完呢。嗯，欸，他就一直说他是用有机的。欸，其实我们产销履历的大豆啊，他都有登记制度哦，所以他不可以说，欸，我做这个豆花，我就做很久都是同一包豆子，不行呢。他用别的去混它也不行哦。哦，所以产销履历的大豆哈，跟有机大豆，欸，就是这个一点差别了。哦，差别的加对了哈。好，阿姐嘛过来呢，请问咱的这个担当哎，你做五十几年的豆制品，请问拄啊，我的这个马博士有讲哈，非基因、基因改造甲有机，你要哪去分别？敢看会出来？就是看袂出来，啊，看袂出来要安怎？你是要哪买原料？是啊，你嘛食袂出来，啊，无变安怎？啊，这咱要买产销履历，还是要买有机，就是靠伊的文件。哦，欸，他有身份证，啊，哦，啊，即嘛有机就是我拄啊有讲过，讲这有机它可以雨木混株，哦，它没有管制，我买三包黄豆可能做八包、十包的量出来，都没有人知道，你吃也吃不出来。对吧？但是这个产销履历就是我买一包黄豆进来可以做几碗豆花，我们在认证的时候全部都已经做好了。是啊，如果人家骗你说他是有产销履历的呢？哎，那啊，给你揽揽做几回？那他们要负责，他们也是有认证，我们也有认证的。他们种了多少农民交给他多少黄豆，他出多少都有认证。我一直在跟你讲吼，啊，跟口感无关，我想要搁加一嘴，人拢无讲跟口感无关。加一嘴，哎，这样真假呢？啊，你加一嘴，啊，那个比赛哦。因为这个豆花吼，外国豆啊，跟咱台湾豆啊。唯一的差别，也就是它的豆香味很重，就是杜阿马博士讲的讲新鲜啊，豆香啊，就是新鲜。对对对，这个什么东西，你新鲜的话，它就有自然的香味。你放久了，它就只有霉味，什么香味都没有了。是杜阿讲的吼，咱的这个担当的，伊用的东西一定是用非基因改造的嘛。是。其实我即马吼，伫电视看到的，包括了讲我去市面上看到的，所以讲非基因改造。甲有机其实对咱的这个呢，比如讲栽种的这个过程吼，对咱的这个环境还是健康有什么很大的影响吗？看有啥物差别？有，甲主持人报告吼，其实吼，咱即马最重要的就是讲，像咱爱种这飞机改甚至有机的这个豆啊，最重要的就是讲，伊对生态环境是一个很好很好的一个作物啊。哦，咱用这个机改的这个大豆吼，伊常常都使用大量的除草剂啊。然后大量除草剂，那这个对生态的平衡就不是一个好处。哎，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私作的人，哦，都是这农民呐，哦，像阮有三百几个农民，跟阮咧做这个种这个豆啊，哦，百几公顷，哎，百几公顷，那是拢油啊，乌白砖，乌白砖，哎，那足恐怖的吧？哎呀，所以啊，咱就是用这个。非机改的哈，它就可以降低我们使用这些除草剂啊，降低我们使用这些不合法的这个农药的机会，而且它是被监控的哦，所以我们这个产品啊，对生态也好，对生产者也好。哦，了解。啊，那咱的这个呢，陈董事长，因为你是一个吼，做豆制类品吼，咱的消费者吃嘛，我相信在咱这方面吼，应该健康的问题，可能你会较了解，因为你爱先去。你可能爱先去安怎了解这方面啦，因为做出来物件要卖出去，诶，这对你的这个呢品管足重要吧？黄豆对人体有害，就是抗固会变黄曲毒素。啊，原来。哎，对，黄曲毒素伊对人体的危害吼，迄是用没有办法修复的。是。哦啊，所以咱台湾这豆啊新鲜，就是没有这个黄曲毒素的问题。今麦呢，既然啊提着讲，一定爱呢，非基因改造的都是咱台湾的这个重要的一个把关的这个过程。安尼，我今日来请教的咱这个马博士哈，像咱安尼台湾非基因改造的豆啊，到底安尼善用偌济？哦，安尼哦，我今日有准备一个 VCR， 无咱来看一下 VCR 好不？安尼哦，嗯，要看 VCR 进程哈，等我一下哈。迄个等等来听讲，你今日原来有炸你家己这旧年五十几年的经验做出来豆干，听讲要嘿落个。两手讲要阮食看卖啊，就对啊啦。我即马做一个。等一下，我先吼，予咱观众朋友咧看影片的时阵，咱才利用这个时间来做咱的好食的这个咧，你要传的这个料理，安尼咁好吼。好，来，我们请咱的电视机所有观众朋友共同欣赏，来。
农民辛苦了嘞！来，八戒，八戒，八戒，农民辛苦，拜托八戒。等等诶，你伫遐煮诶时阵吼，我著伫遐咧闹闹。我讲这美食诶代志，咱等下来讲。先吃哈，下手为强啊！啊，若食较诶，手若较慢诶，食无啊。我要开动咯，开动，开动，来来来。好食诶豆制品绝对比外口好食。好食诶豆制品吼。嗯嗯。啊，你这讲这是豆腐啊，豆干。豆干。那你这好食。因为这豆干拢完全拢无漂色啦，啥物拢都无，就是纯天然。哎，这样这样就好食呢。哎，这是农民的用心呢，还够简单的调理了。嗯，这人人拢有法度调理。还够配合这产销履历长啊，腰修哦，产销履历辣椒腰修哦，爱上了产销履历。这盘吼，等一下再好好来享受。等一下，但是你观众朋友一直吃了伊的老麻，咱多看迄个 VCR 内底吼。虽然已经有呢，小花让咱会知影讲，哎、欸，咱大约差不多有三年偌济，但是嘛是爱请咱的这个马博士来过来咱做一个说明。咱台湾吼一年的进口的这个豆仔量，差不多是230万吨至280万吨。啊，咱即马生产的吼是差不多这个130公顷。啊，咱的客作农民吼，全部加起来差不多300个呀。啊，咱的这个一年这个生产量吼。是这个一期的生产量差不多300吨哦，300吨左右，所以这是一个产量很高哦。嗯，因为咱台湾人，咱讲这最爱食豆啊。是。说真的，为透早豆奶，加在咱的风台天，风台天我跟你讲，哪有什么菜通买？较食嘛豆腐。是。我讲真的，因为我嘛是一个妈妈嘛，所以我感觉讲，今日将豆啊做成一个这个加工品哈，其实这个很重要啊。因为你来看看咱平常时，你看一年四季啦吼，豆制品吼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息息相关啦。豆奶、豆腐、豆花、豆干，对不对？这拢是豆仔物件。说真的，这个真正有产销履历的，这个呢非基因改造的豆仔做出来豆干，我发誓真的很棒。所以讲呢，我今日呢来请教的咱这个马博士，教的咱的这个吼陈董事长。其实恁安尼的这个合作了哈，就是讲你们像你这样双方面的合作，是不是我那有配合到咱的这个政府推广的咱的产销履历的这个配合？感谢安尼。是。对吼，安尼要甲您请教，像安尼你是当时加入的，啊加入了后对恁有啥物帮助无？是。我先让咱的马博士来做一个说明。咱即马吼，这个豆制品吼，豆制品的这个产销履历吼，已经是。第三年啊，咱伫咧即个头前的时阵吼，拄好有即、這个担当的吼，伊来甲咱斗三工，做着即个好的即个豆制品啊，上着即个铜锣，所以呢，即马即个面积吼、逐年的扩大，好、逐年扩大啊，这个很重要的就是帮助我们的农民端呢，农民这边他可以很放心的种植大豆，他不用想说啊，我种了大豆要卖给谁啊，其实这个产品呢，已经进到一般的这个消费的系统啊，大家都可以随手可得的这个通路啊，这个也是目前为止我们这个产销履历啊，帮助最大的地方了。哦，安尼即马个话，咱个担当诶，像你讲你做这个
豆制品的这个加工品五十几年啊，对恁的产销履历，你是啥物时阵才熟悉？啊，当时加入啊，加入了后，对你来讲有啥物提升，有啥物改变？因为咱台湾的这个产销履历的豆啊吼，本地也成拢小农耕种，所以成本足悬。大概到进口豆啊，差不多将近要三倍计上。哎，对。啊，所以咱这个出来成品当然计上会较悬。嗯哼。所以的销售量并不是足大，吼。啊，阮就是为了讲要来帮助咱台湾这农业吼有法度啊继续安尼重新复兴起来。是。所以阮这个毛利吼，阮拢抓个足低啊。啊，因为这个毛利抓低，对阮来讲无什么影响，因为我拄仔讲的是百分之贵，所以遐阮无趁钱嘛，无要紧，因为阮阁有其他的会当来弥补这一块嘛。是。哦、啊，所以阮嘛是尽量讲看会当甲这块做大。所以咱的担当诶，这个心嘛就好。伊想讲吼，虽然利润他们也抓得很低，但是上少对因的品质会做一个把关嘛。咱讲歹听，物件搁较好食，若一概出现着食安问题，你已经工厂都爱收起来啊。是。所以呢，咱的这担当他是呢，算讲伊想较长嘛。好，所以讲唔是甲提升因家己品质，啊，这爱顾品、顾信用，嘛顾着咱消费者恁的食品安全。坦荡你无简单嘞，配合你真正。今摆我过来请咱的这个马博士吼，一个问题。其实咱家里咱这个友善农业了后吼，是，你会感觉讲对着咱的这个生态环境，敢有啥物改善？是，当然的啦。因为咱用这个较友善的方法吼来做耕作吼，所以咱的这个生态啊，吼，咱的田间的这个小动物啊，这些虫啊，包括这个啊，咱最近大家拢有在讨论这個蜜蜂啊。好、哦，我哎，对，比胖哈、哦，像处这样，哎，我们的生态就比较好、哦。那其实这个回过头来，也对我们居住的人比较好。有影嘞，对。迄、那个动物啊，带袂掉，你想人弄了生存，同款、啊、的道理嘛，吼、哦。所以讲，你看，自咱的种黄豆啊，一直甲着工厂的制作，啊，甲着咱消费者的你的手头，你该想讲，这合作呢，都是会环环相扣，吼、哦。啊，所以讲呢，都一个部分拢袂使减，啊、哦，为种豆的农友。包括咱做工厂的，即、這个咱担当的，吼、哦，同款拢一定要去注重即个问题。安尼，我甲请教这两位，加入伫咱的产销履历，有啥物差异，甲无同款，有加甲无加有啥物差别？因为咱产销履历就是所靠的，就是讲有即个产销履历认证，是，消费者伊会相信即个 logo。哦，这是政府的公信力。是。哦，表示讲这个产销履历，伊的豆啊对农民种的，你甲扫迄个 QR code 落去吼，哪一天哪一个农民种的，我们买的黄这一碗豆花，它的黄豆是哪一位农民种的？什么时候播种？什么时候施肥？什么时候除草？什么时候那个收割？是，拢会当追溯，你甲扫迄个 QR code 落，就一直来啊。啊，包括阮公司当时进豆啊，进了几包，啊，当时这当时做出来做几碗，拢大家拢清清楚楚。啊，所以工厂的这嘛是拢爱写日记的，对吧？这产销履历就是可以溯源。了解。啊，那请咱的这个马博士要什么补充一下？其实吼，上主要除了这个信任感哈，当然就是农民啊，农民不用担心他们这个生产的大豆要卖给谁啊？哦。哎，他就没想讲哇，这边帮帮啊，不会这样啊。所以有产销履历哈，将这个生产和销售连接在一起，哦，那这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示范了。是，拄啊呢，一开始开店，接到你去我倒灰，讲真呢，我到今麦也搁在想，我今麦都是想要替咱观众朋友问一下，到底是安那边人做出的较好吃的倒灰啊，较好吃的倒瓜啦。哦，这个物件吼，咱所有的加工食品，你要好吃。第一原料一定要赞，哦，爱新鲜，啊，所以采用咱台湾的这个产销履历的豆啊，吼，阮即马做的即款豆花甲即个豆干的豆啊，吼，是全国的咱台湾较少的啦。嗯哼。然后即包豆干我拄啊有煮，就是讲我是那块遮贵的豆啊，我拢做这白色色和个白玉豆干。嗯。为什么？你看，拢无添加，掺染色都无。嗯哼。这个食起来就是豆干原味。你拄啊食到的就是豆仔的味，香。系啊，啊你若普通的豆干吼，五香啦，啊什么泥料啦，什么一大堆吼，你食袂出迄个豆香味，已经无去啊啦。哦，啊因为你进口的豆仔嘛无豆香味。对。哦，咱简单讲就是安尼。哦，
这包豆干就是讲要做个白，内底有一点黑点，这包豆干就失败。原料最重要。哦，啊，佮刷到设备制作过程，这拢足严格诶，去控管。好，啊，佮第二种这碗豆花。啊，这碗豆花吼，你啊看，你要买就是有，就是有这个产销履历，哦。啊，这产销履历的时候呐，你这个 QR code， 咱即马一般用手机啊扫落，伊就会甲你显示出来讲，这个豆啊，倒一个农民种的，当时种的，当时施肥，当时除草，当时收割，当时到迄个仓库，当时到阮工厂，阮工厂当时做的做几碗，一批做几碗，这拢清清楚楚，这就是有个产销履历，吼、哦。你看，这碗豆花摆安呢，摆安呢，摆安呢，送去到金门。嗯，这碗豆花未开花，研发这碗豆花吼，每工改一直做，一直做，一直改，我着改食嘛吼。我拄啊食六十工的豆花啦。哥，我感觉你头先也无啥白，你是有逆过吼。人通常那是讲吼，迄落安尼经过研究，搁坚持，我讲伊会白发，你个头像也搁遐乌。拢逆的，无拢白。啊，你就是想要咱做个豆花，甲豆干想甲拢白头像去啊。要互咱顾着咱消费者，恁的这个身体健康，啊，搁会当帮助农业，你做工程呢。所以咱的电视机观众朋友，要青春要少年，唔是爱食一寡保养品，伊就爱阁做手术。伫咱最后，嘛希望伫咱这两位咱的这个来宾，会当来甲咱做一个总结。由咱的秀先生来请咱的这个马博士来做一个总结。啊，欢迎吼、大家来继续来支持咱的国产的这个大豆。啊，不管你是这个消费者，哦，你也使去咱的这个市面上的这个全差啦，啥物来买这个咱的豆干、豆花吼。是。你若是农民，嘛欢迎你来种。啊，来种这个非机改国产的这个产销履历大豆。对，啊，买咱家里咱的这产销履历升级，来啊，上来咱的这个担当的来，我们来直接说一说明。因为这个物件是真正是咱台湾吼，对农民跟阮工厂是拢真正辛辛苦苦来去做这个物件啦，吼、嗯哦。啊，这个物件虽然看起来无啥豆干啊，无啥嘛吼。那你讲，你蛮不食过嘛？对，你拄啊食了豆干，你才知影讲，原来豆干安尼就好食噶吼。啊，这豆干甚至你蛮免安尼煮呢，切切的，温沙拉就好食噶。哎呦，这本地拢熟啊，这拢已经拢好杀过，而且里面拢无菌啊，完全拢无菌啊。哎，你安尼食拢无问题。所以呢，即马这个物件，全目前拢总伫全差哦，伫卖。这个通路吼，伊靠你支持啦，靠你支持这。这个咱台湾的迄个农业，其实吼，咱讲遐济啦吼，咱的担当就是要说明一点嘛吼，就是讲，伫咱即马目前产销履历，甲咱所有消费者，甲伫咱的农友，啊，甲伫咱的即马即个加工厂的即个部分，其实这个都是息息相关，每一个所在，每一个所在拢爱去顾着。吼，袂使讲这个源头出了问题，所以讲呢，如果少了产销履历，加上咱的一寡呢，会加入的这个加工厂，咱的观众朋友，你买物件你嘛袂安心。所以讲，非常咱的感谢，就讲咱电视机观众朋友今日收看咱的生活真美好，会当让咱生活当中加一寡足侪知识，买当咱要安怎去选择的咱的咱食的安心，买到品质好的加工厂做出来的产品。非常感谢这两位，我们下次的生活真美好，再见喽，拜拜。拜拜。